田伯，感冒后如果出现咳嗽，这个时候能进行鼻整形吗？感冒后如果仍有咳嗽，这个时候不适合去取肋软骨做鼻子。这个感冒我们现在分2种情况，一种呢就是我们所说的常规的普通感冒，这种感冒的话，经过一段时间的恢复，大概是自限性疾病，是吧？大概说是1周左右就可以恢复好。这个时候如果咳嗽都平稳了，我们希望他在1周以后再考虑这样的手术，就是不咳嗽了1周以后。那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最近新冠的这个阳啊，那这个阳我们发现它对临床还是有一些影响的。比如说它虽然是一个上呼吸道为主的症状，但是它肺部对多少都是有一些影响。比如说有的就咳白痰，要咳很久。所以我们最近在全麻上也要做了一些要求，要在新冠以后1周啊，它平稳了以后，我们再拍 CT， 如果它肺部情况是好的，我们才考虑就是可以接受手术，对吧？但是如果他还是有咳嗽的症状，我们不主张去尽早的手术，因为还是要等咳嗽恢复以后。因为术后我们取肋软骨的地方，如果反复的咳嗽，它还是这个疼痛感还是很明显的，也不利于术后的恢复。所以我们综合上来讲，在新冠恢复好，我们争取在3周之内复查 CT， 如果没有什么问题了，我们再考虑手术的问题。那如果在取肋软骨之后出现咳嗽，会加剧那个疼痛的程度吗？如果正常的话，我们其实微创取肋软骨，它恢复的还是很快的，大概3、5天以后就不怎么疼了，或者是1周，有的1周左右就不怎么疼。但是如果我们现在这个新冠阳了以后，这个持续咳嗽的症状，往往都会持续1、2个礼拜。所以我们这1、2个礼拜，如果它反复的咳嗽，那对这个伤口肯定疼痛感还是明显的。所以我们不主张在咳嗽还没有恢复，或者是做完以后它持续的咳嗽这样的状态下去手术，是吧？所以都不好。所以我们还是等完全健康了，因为毕竟美容手术，鼻子这个手术是一个美容手术嘛，没必要那么急躁。所以还是要完全恢复健康，一个是症状消失，一个是咳嗽消失，都要1周以上。这新年快到了，你有什么对求美者想说的话吗？新的1年必然会有新的气象，也祝大家在新的1年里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快快乐乐。